你又在倒腾啥呢？底盘专家当然搞底盘了，是这个弯臂开起来响，给它处理掉。你这轮胎都不拆，还底盘专家呢？这都不要剪进去，我要给你加鸡腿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个胶套已经爆掉了，走，压下去。这个没有胶可换，只能换总成。